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接下来要带大家做的是伸展运动。如果你常常觉得腰酸背痛，或者是身体容易疲劳的话，可以跟我们一起做完这十分钟的伸展哦。首先，我们要先帮大家调整一下你的坐姿，让你的屁股坐在椅子的中间。好，来，两脚踩稳地板，好，背打直，跟我一起深呼吸，肩膀转一圈，压下来，抬头挺胸，维持这个动作，跟我们一起做伸展吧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斜方肌的伸展哦。斜方肌在你颈部两侧的位置。首先，我们先把你的右边的耳朵靠近右边的肩膀，很好，把你的左肩稍微往下压一点点，让你的肩膀呈现一条直线。停留在这个位置，你会感觉到你的肩颈的地方有一点紧紧酸酸的。过程当中保持呼吸，背部尽量挺直，很好。挺进去的姿势前方。如果你常常觉得颈部酸痛的话，可以常做这个动作。我们再停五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回到中间，换左边试看看，左耳靠近左肩，好，右边的肩膀记得往下压一点点哦。好，来提醒自己，要感觉到你的肩颈的地方有一点紧绷，停留在这个位置上面，保持呼吸。我们再停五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吸气，身体回到中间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加上手，来把强度增加一点点，把你的右手举起来放在你的头上，右耳一样靠近右肩，去伸展更多的肩颈，让你的左边的肩膀更紧绷。记得稍微把你的左肩往下压一点点，很好，保持呼吸。我们再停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好，手先放掉，身体再慢慢的回到中心位置。好，来换左边的耳朵，靠近左边的肩膀，一样加上手，给他一点点的力量。好，如果你已经感觉到肩颈紧绷了，其实可以停留在这个位置，不需要给他太多的力量哦。保持呼吸，我们再停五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好，来把手放掉，脖子慢慢的回到中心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肩膀后侧的伸展。先把你的右手放在你的左边肩膀上，好，把左手放在你的手肘上方，轻轻的靠紧，靠近你的胸口，去伸展你的后三角肌，也就是你肩膀后端的位置哦。这时候是不是感觉到你的肩膀连接手臂外侧的地方有点紧紧的呢？很好，我们再停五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如果可以的话，第二个阶段你可以挑战看看，像我们小葵老师跟阿斌老师一样，把你的手伸直，让你的手再抱紧胸口多一点点。如果你觉得已经达到紧绷的位置，或肩膀有点疼痛的话，请你维持郑妈妈以及谢大哥的动作一样。我们再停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好，来慢慢的把你的右手放下来，身体回到中心，左手借给我放在你的肩膀上方，再把你的右手放在你的手臂上。好，来把它抱紧胸口，稍微往后推一点点，记得你的肩膀不要耸肩哦。保持呼吸，一样去感觉你肩膀后侧的紧绷。再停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一样，第二趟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加一点强度试看看，把你的手往你的右侧伸展。好，手臂稍微再抱紧多一点点，很好，记得背打直，保持呼吸。我们再停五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好，来慢慢的把你的手放下来，身体回到中心的位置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下背的伸展哦。先把你的双手放在你的胸口前面，十指交扣。好，来，但是重点不是在你的手上，在你的肚子，把你的肚子往内缩一点点，让你的下背拱成一个圆球，感觉好像有人打你肚子一拳，让你的肚子好像抱着一个圆球一样的向后伸展你的背部。眼睛可以看你的大腿上方或者肚脐的方向。记得这个动作我们要停留约30秒的时间，最后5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吸气，身体慢慢的回到中心，很好。第二趟的时候呢，我们要记得我们刚刚说的伸展要做多长的时间？
30秒，很好，大家都还记得，我们就一起来做第二遍吧。肚子往内缩一点点，手留在前方，感觉你的背部是被拉长的，很好。眼睛记得看向你的大腿上方或肚脐的方向。最后停5秒，4、3、2、1，吸气，身体回到中心。好，来把你的双手慢慢的放下来，上半身的伸展做完了，我们要来做下半身的伸展咯。首先先把你的屁股往前坐在椅子的前端的位置，让你的右脚往前伸直放在地板上，脚尖勾起来。好，双手扶在你的大腿上，我们要做的是腿后的伸展，吸气背打直，吐气肚子往前靠近你的大腿方向，眼睛可以看斜前方的地板或者是直视前方，让你的颈部放松，头部尽量不低于你的胸口。再停5、4、3、2、1，很好，来吸气，身体慢慢的回到中间。第二次，我希望大家可以把肚子再靠近大腿多一点点哦。背挺直，吐气，身体往前，很好，去感觉你大腿后侧的肌肉紧绷，有点紧紧酸酸的，如果觉得疼痛的话，身体再稍微推回来一点点。我们再停5秒钟，5、4、3、2、1，吸气，身体慢慢的回到中心。好，来把你的右脚收回来，换左脚踩出去。好，来手扶在大腿上，背打直，吸气，膝盖伸直，脚尖勾，肚子往前。背打直是很重要的哦，如果你做这个动作有点驼背的话，身体可以稍微回正，让你的腰杆挺直之后，再往前斜前的地方倾斜就可以了。保持呼吸，脚尖勾，最后5、4、3、2、1，吸气，身体慢慢的回到中心，很好。我们要做的是第二趟，吸气，吐气，身体再往前倾，肚子靠近大腿，背部挺直是非常重要的，膝盖也要尽量的伸直哦。保持呼吸，我们最后再停5秒钟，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来吸气，身体慢慢的回来。好，来把你的左脚慢慢的收回来，有没有觉得腿后变得比较轻松一点点？我们要做的最后一个动作就是我们靠腰肌的伸展，如果你做的时间稍微长一点点的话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动作来放松你的靠腰肌群。好，首先先把你的右脚往右边踩一步，好，手扶在你的椅子上跟椅背上方或椅背后方的栏杆或铁把。好，来身体向你的右侧旋转，背打直，让你的左脚往后踩出去一点点，让你的膝盖呈现2个90度左右，很好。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记得让你的背部拉长，你就会感觉到你的靠腰肌，也就是我们髋关节前侧的这个肌肉会感觉比较紧绷。最后5秒钟，5、4、3、2、1，第二趟我们请大家可以的话，尽量的把你的脚往后延伸多一点点，尽可能的让你的脚跟往后侧踩出去。如果你觉得已经达到最紧绷的程度，可以像我们曾妈妈以及谢大哥的动作一样，维持膝盖90度的动作，去伸展你的靠腰肌群。很好，我们再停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来把你的膝盖先收回来，踩回中间。好，身体再慢慢的坐回中间的位置，很好哦。我们最后要做的是左边的伸展，把你的左脚给踩出去。好，来手扶好椅子，抓好椅背，身体向左转。好，把你的右脚往后踩出去，记得可以先维持膝盖约2个90度的位置，只要你有感觉到你髋关节的前侧这个地方的靠腰肌群紧绷，你就可以停留在这里。我们一个伸展尽量维持30秒的时间，再停5、4、3、2、1。第二趟我们请大家尽可能的把你的脚跟往后踩出去，让你的膝盖尽量的伸直，很好，去伸展到我们髋关节前侧连接你的大腿上方的这个肌肉，保持呼吸，眼睛直视你的左侧，背打直，最后再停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来膝盖弯曲，我们先踩回中心，再把你的身体坐回来，对，很好，恭喜大家，我们已经完成今天的课程训练咯。乐龄学会运动指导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